今天看一台 R7000P，是一个可以开机的电脑，主要是重启，CPU 温度高，然后会不定时的重启。刚才我也试过了，基本上开机进系统，有时候一两分钟，有时候不到1分钟它就重启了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尝试一下，把每个东西都挨着挨着换，看到底换到哪个东西能解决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硬盘换了，换换我们的系统试一下。现在已经换上我的硬盘了，它还是反复的重启，连系统都进不去。有时候加载的时候就直接就重启了。那第一步，硬盘的问题已经排除了。那我们先更新一下 BIOS 吧，在官网联想的官网下载最新的这个 BIOS。又重启了，这更新 BIOS 看来也不行，和 BIOS 也没有关系。还好不是更新 BIOS 的时候重启，那不然又要全部拆出来重新刷 BIOS 了。我把板子拆出来了，因为排除了几个东西都不行。然后我看这个 CPU 供电这有一个电容是空的，然后背面这里有一个是空的，这里还有一个是空的。我们先把这3个位置先补齐，补齐我们再上机测试一下。刚才把每一路的波形都打了，全部正常。但是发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就是说我现在没有散热器，用这种外接的散热器，这种散热片，它重启的频率感觉更高了。难道就是温度的问题？那我准备给它换一套最好的硅脂，先试一下。两边都清理干净了，包括散热器清理干净了，然后我们给它打上这个 TF8，这个效果挺好的。我们来试一下。没办法了，只有上 BJ 把 CPU 拆下来重置了，什么都测试完了，什么都排除完了，还是没办法，它还是要重启。这 CPU 重置了还是一样，感觉重启的频率更快了一些，有时候加载系统它就重启了，没办法了，所以说就买了一个，刚刚到货。我们准备把这个买的 CPU 干上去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花了点时间，这个买的 CPU 我已经焊上去了，然后我们来通个电，看一下能不能上电，能正常上电我们就装起来测试了。先来插个电，插电。哦，又跑上去了，可以，没有插内存，没问题。好了，我已经大概拼装起来了，我们用原装电源来测试一下。先进去跑个完整的鲁大师，看它还会不会重启。开机，OK，点亮了。好了，这台拯救者 R7000P 连着测试了5天，没有再出现过一次重启了。那这台机器换一个 CPU 总算是搞定了。